者林小云台北报道，台大今天举办校园征才，根据 RS123 求职网调查，毕业生梦幻企业台积电、富邦金五连霸，成品重回传产冠军。台大电子所与同学受访表示，他学的专业是半导体，第一志愿是进入台积电，起薪希望 45K 以上，虽然才硕一，但已在做未来毕业时的求职准备。ES123 求职网发言人杨宗斌表示，对今年毕业生而言，在传统产业方面，在可复选状况下，最想进入的企业集团前五名为成品 22%、台湾高铁 21%、长荣集团 20%、以及中华航空 19%、统一集团 18%。至于六到十名分别是台塑集团 17%、星光三月 16%、远东集团 12%、以及中钢 11%、玉龙集团 10%、在高科技产业方面，在可复选状况下，最想进入的企业集团前五名分别为台积电 35%、中华电信 32%、鸿海 30%、以及华硕 28%、大力光 19%。至于六到十名分别是鸿旗 18%、联发科 13%、宏达电 12%、以及广达 11%、台湾大哥大 10%。金融产业方面，在可复选状况下，最想进入的企业集团前五名则是富邦金 26%、中信金 25%、国泰金 24%、以及台湾金控 23%、玉山金 22%。至于六到十名分别为台新金 17%、华南金 16%、第一金 15%、以及兆丰金 14%、和库金 11%。其中台积电与富邦金已连续五年位居产业别冠军，而在传产部分，成品一度在2015年夺冠，2016年居第二，去年为第四名，今年则重回该类别的榜首。台大电信所硕二姚姓学生表示，他的目标是想进入联发科，因为联发科的产品多元，觉得具挑战性，说明会保证年薪百万，更具吸引力。环工所硕二林姓学生表示，他心中没有既定的企业，但与所学专业有关的知名大厂都会去投履历，起薪希望 40K 以上，因为还有半年就毕业了，对于求职有一定的焦虑感，但会努力以赴。